交给陌生人五分钱，妈妈买了一颗子弹，该把它放到哪里去？想看见又害怕看见，妈妈成了一个小姑娘，光着脚跑到大街上，她想把子弹藏起来，躲开众人的目光。时间，请你停下，在四月的最后一天，让他跑完所有的街道，再放他死去吧。Oh